何西西，西游记的西。谨为位，有所作为，为人民服务。你让我想起了一个人。我想说我离不开你。哎，算我求你了。这么些年我一共喜欢过三个，但我被拒绝了四次。我以后啊，可能再也碰不到像你对我这么好的人。你是在说你的秘密吗？你别说话，听着就行。那个小鬼子，你这怎么能看破的？老吴疼了呢？上个月心梗死了。陪他一起敲，习惯了。你也说一个你的秘密给我。我今天一定要上来，我要给小袁放烟花，留住他。你们怎么凭什么自首的？一旦你是一个根本就不可能出现的人，金文文，你好，何西西。你好，景薇薇。